在屏东县立图书总馆外的老樟树下，长桌上铺上白色桌巾，给花艺装饰桌面。品尝料理的同时，还能欣赏音乐表演。屏东县政府今年为第2届早午餐生活节宣传，公开今年限量800套的早午餐菜色。县长潘孟安抢先试吃，大力行销屏东早午餐及小农食材。早午餐生活节让大家知道，在低碳慢活的屏东，除了是有丰富的早午餐的发源地以外，那更是呢，在结合在地的小农不管是有机栽培或是无毒，那不管从这个山珍到海味，通通有，那应有尽有，而且这个色香味俱全，那算是在早午餐呢，走出了一条属于年轻人的路。那尤其特别选择在全台打卡最夯的图书馆的总馆的地方呢，在林荫下用早午餐听音乐，我相信呢会是别有一番的风味。此次餐点由屏东早午餐3大品牌晨间厨房、古迹估计及慢时光共同设计研发并制作，严选屏东7位小农最厉害的食材，包括蔬果、神农松板猪、摇滚鸡胸肉及放牧鸡蛋等，搭配碳酸温泉气泡饮，将屏东在地食材升华，让民众体验最接近食材产地、属于屏东风格的餐点。饮料的部分呢，我们这次刚好发现屏东的四重溪的温泉，它是可以喝的，所以我们透过杀菌之后，把它做成气泡饮。对，然后希望给大家一个不一样的感受的早午餐的餐点以外，我们也希望大家能够感受到说屏东不一样的食材。潘孟安表示，有别于台北人喜欢吃精致下午茶，屏东人流行吃丰盛早午餐，力邀民众11月7日、8日到有森林图书馆美名的屏东县立图书总馆享用美味早午餐，同时还能欣赏草地音乐表演、逛小农市集。活动日当天从上午9点至12点30分，分2个时段用餐，一天限量400份餐券，一套299元，即日起开始预售。贩售方式及地点可上屏东县青年学院粉丝专页查询。早午餐生活节在屏东。屏东新闻张如英、杨正义采访报道。